刘管家，今天晚上呢，多做几个菜，我要和王科长喝上几杯。高晨，嗯，那个姓王的什么时候走啊？他基本上会住到他所要找的东西找到为止吧。他要找什么呀？那看你的表现了。我昨天跟你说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扮演对我的痴情女子。不过今天有新的任务，商贸公司的韩经理呢，对你纠缠不清，啊，让你。 不得不离开他的公司，来到我的韩园里，所以呢，今天晚上你继续表现出对我的痴情，以及对这韩经理的厌烦。真可笑，高晨，你这个人怎么那么会瞎编呀？人家韩经理才不会纠缠我呢。你照我说的去做，不会害你的。是你，凭什么相信你啊？相信你这种流氓。 你怎么好歹不分呢？我好歹不分吗？行了，我没时间跟你说了，必须照我说的去做。纠缠，纠缠我就好了。哎，高科长，喂。哎呀。 有些事情你恐怕不知道，我告诉你啊，我接近吕奇松，其实是奉了主任的旨意。啊？主任让我呀，想尽一切办法说服这吕奇松和日本人进行合作。哎呦，这个我还真不知道，我以为你频繁出入韩园，是因为漂亮的吕小姐呢。 你想哪儿去了？人是谁呀？人是大小姐。哎呦，大小姐这脾气谁受得了啊？骄横霸道，动不动就踹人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跟那吕寒之订婚，无非就是想要接近这吕奇松，这叫权宜之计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哎，可是我现在烦呐。 你说这大小姐吧，不知道哪根筋搭错了，哎，她居然喜欢上我了，死皮赖脸赖着韩元不走，非说要嫁给我。你说我该怎么办？哎，哼，哎，咱不聊这些不愉快的事儿，高科长，喝酒，啊，喝酒。世界上还真有恬不知耻的人，我待在韩元明明是为了帮韩经理做卧底，居然说我要嫁给他。 哼，姓高的，看我以后怎么收拾你！吕小姐，你来这么晚，那怎么的也罚3杯呀，是吧？王科长，你看。 我不是刚才厨房，一直跟你们做饭吗？你大人有大量，多多包涵。那让高科长代你罚，怎么样？那可不行，高大哥已经喝多，不能让他再喝了。那还是我自罚一杯吧。爽快，来。 吕小姐，好酒量！高大哥，你还是少喝点酒吧，喝多了对身体不好。你身体不好，人家会伤心的。我去给你端碗酸辣汤，好不好呀？哎呦，你是吕小姐，吕大小姐，我怎么敢劳烦你呢？今天我跟王科长已经说好了。 一醉方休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没你事儿，出去吧啊！来，接着喝。哎呀，
王科长，你帮我劝劝高大哥吧，他每次一喝酒就出去找女人，他一找女人人家可伤心了。没问题啊，有我呢。哎，是吧高科长？是。那谢谢王科长了，我去给你们端酸辣汤醒酒。姓高的，你等着，我会找你算账。哼！哎，王科长，哎，这酒喝半天也没意思。这么着吧，咱俩去百乐门舞厅摆香去。我可不去，我老婆本来就怀疑我外面有人把我撵出来了。我再跟你去了百乐门，那我可真跳到黄浦江里我都洗不清了。哎呀，你们这些结了婚的男人真是没劲。哎呀，我已经想好了，我这辈子我真的不想成家了。啊啊，家是个什么字儿你知道吗？家这个字儿上面是个屋顶，对不对？下面那个字儿猪。家者家所也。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哥。哎呀，喝什么呀？走走走，我们去跳舞去，跳舞去，走走。李小姐，你劝劝高科长，这非得要去跳舞，你说这什么事儿啊？高大哥，你怎么老想出去跳舞呢？每次一出去跳舞，你一晚上都不回来，那人家可怎么办呀？吕小姐，我之所以叫你吕小姐呢，是因为我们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对不对？请你不要管我，走，百乐门跳舞去。对对对对。哎，高大哥，干嘛呀？能不能不要出去跳舞找女人？难道人家对你不好吗？我跟你说过了，我们之间没有关系。你为什么老缠着我呀？可是高大哥，你能不能不要去外面找女人啊？你每次去外面找女人，人家都好伤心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当着王科长的面，我必须把话说清楚。我是看你可怜，在外面丢了工作，我才让你来韩园当我的管家。你别想太多了，好不好？又经历死缠着我。你倒考虑考虑那个卖灯泡的小经理，那些孩子不是一直在追你吗？哎呀，大家别吵了，吕小姐，那个韩经理是吧？真的在追你啊？吕寒之突然明白了高晨的用心，他提韩寿民追求自己，是要让自己在王友尚面前撇清与韩寿民的关系。高大哥，高大哥，你是不是因为那个韩经理才吃人家的醋不理人家吗？我真的不喜欢他的呀！你看我去那个公司上班，我没上几天我就辞职不干了。高大哥，你撒谎！那天你是不是跟那个姓韩的在一起？有没有前两天？说。高大哥，你不要生人家的气好不好？我去跟他见面是跟他做一个了断呀，我让他以后不要来缠着我了。这个人怎么这么讨厌了？我真烦了。行了，你放手，你跟那小子分不分手跟我没有关系。我再说一遍，我高晨是个不婚主义者。高大哥，你这么凶，人家好伤心啊。哎呀呀呀，行了行了，你们就别吵了，你这吵得我头都昏了。这样，我回去躺一会儿，你们自己慢慢解决哈。刚才表现得不错，高晨，高晨，你这么欺负我，你把我弄得跟个白痴一样，我讨厌你，讨厌你，讨厌你，不想再见到你了。吕小姐，从现在起，你必须打起精神来，
做任何事情一定要动脑子，扮演好你该扮演的角色，不能有差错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